本视频由 Tobier 原创制作。很多人购买车后对自己的爱车或多或少有些不满意的地方，就喜欢改装或者加装一些配件，但是一些专业性比较强的资深车迷改装出来的效果确实惹人注目并且实用，但是作为普通使用者，有些地方就还是不要轻易改装了。一、轮毂。有些人觉得自己汽车的轮毂不好看，想要换一种炫酷的轮毂，但是好一点的轮毂价格肯定是贵一点，并且选择去专业的 4S 店或者轮毂店改装，因为质量不达标的轮毂很可能在使用过程中变形甚至断裂，是有一定安全隐患的，所以尽量使用原车的轮毂。轮毂的好看其实并不显得那么重要。二、汽车包围。很多年轻的车主喜欢把自己的车从外观上打扮得个性一点，汽车包围就是必改项目之一。目前常见的有两种方式，一种是加装套件，换下包围后重新用胶水或者铆钉固定；第二种是在原基础上进行加工改装。虽然好看了很多，但是包围如果使用的是劣质材料，也容易出现局部损坏或者高温导致变形。三、车灯。很多人觉得自己的卤素灯光线暗，选择改装氙气灯，如果是劣质氙气灯，启动时过大的电压容易导致短路，散热不好使温度过高甚至导致自燃。况且在城市道路中，路灯光线效果已经足够了，所以不一定都要改装氙气灯。这几点是大多数人常见的改装方式，可能危害听起来有点紧张，但终究是以安全为主。